1999年的年关，我们镇上发生了一起恶性案件，卖猪肉的冯屠户离奇被害，尸块被塞进了洗衣机的甩干桶里。只有我知道，凶手不是人，是那台洗衣机。那场惨案发生之前，下了1天1夜的鹅毛大雪，我在炕上裹着被子，舒舒服服地看着电视。爸爸在粮库工作，那天刚好值班，妈妈去三姨家打麻将了，家里只剩我一人。我清楚地记得，当时电视里放的是《还珠格格》，紫薇扮作宫女，刚要见到乾隆，画面忽然一卡一卡的，紧接着白光一闪，电视就黑了下去。我心里一慌，完了，我爸要知道我把电视给看坏了，非得打死我不可。那时候的一台彩电抵得上4个月的工资了，我赶忙从被子里钻出来，准备过去拍打一番。就在这时，电视屏幕里赫然出现一行字：小心家用电器，黑色的底色，血红的大字，看起来颇为诡异。我还没来得及害怕，电视闪了几下雪花，旋即恢复了正常。乾隆和紫薇抱着哭成一团，我以为是眼花了，就全当没这回事。第2天，爸爸慌慌张张地跑回家，一把将我从被窝里拽了起来，见我没缺胳膊少腿，又把我塞回被窝里。爸，咋了？我打了个哈欠，揉了揉眼睛。爸爸告诉我，镇上卖猪肉的冯屠户死了，警方正在寻找凶手。你个小犊子在家安生待着，我去趟你三姨家，把你妈整回来。爸爸把雷锋帽扣在脑袋上，又嘱咐道：记着呀，谁来敲门都别开，就当家里没人。你和你妈真是没一个省心的。爸爸前脚刚走，我后脚就跳下炕，用最快速度穿上衣服出了门。那时候我才满14岁，正是对一切事物充满好奇的时候。我跑到邻居家里，叫上好朋友雷子，一起去冯屠户家看热闹。镇上人都知道冯屠户不是个好东西，隔3差5就得喝个烂醉，喝了酒就要打老婆。我和雷子到了现场，老远就听到冯屠户的老婆在哭天喊地，几个身穿军绿色制服、头戴大檐帽的身影在外面维持秩序。围观群众里3层外3层，我们俩压根就挤不进去。老冯死的也太诡异了，我瞅着像闹鬼呀。一旁的中年大叔低声对同伴说：谁说不是呢？昨天下了那么大的雪，现场愣是一个脚印都没，难不成凶手会飞？中年大叔的同伴应和着说：不一会儿，前面传来一阵骚动，让开，都让开。几个大檐帽将人群分开，另外几个大檐帽抬着一台血迹斑斑的洗衣机，放在半截子一种轻型皮卡的车厢里。几乎每个人嘴里都冒出来哎呀妈呀或卧槽的字眼。我和其他人一样，目光呆滞地看着那台红白交织的洗衣机。忽然我有种奇怪的感觉，那台洗衣机仿佛对我笑了一下。我和雷子回到家附近，刚好撞见急呼呼跑出来的爸爸。你个瘪犊子，不让你出门，你听不懂是不是？爸爸抬手就给了我个大波溜子，不过被我闪开了，拽着我的胳膊就往家走。别打别打，爸，我就看个热闹。嘿嘿，看个屁，吴瞎子都说了，老冯是中了邪，这种事你还敢往上凑？吴瞎子是镇上的算命先生，据说算得特别准。期末考试之前，我爸找他算过我的期末成绩，得知我考砸了，到家就打了我一顿。因为挨了打，那场考试我发挥失常，的确考砸了，回家又挨了一顿打。你妈也是，什么麻将这么大瘾，打了1天1宿了还没够。爸爸带着我回到家，摘下雷锋帽，脱下军大衣，一屁股坐在炕头上。昨天晚上烧的火炕，现在还有点余温，屋子里的温度还算舒适。儿子，电视咋不好使了？我心里慌得不行，嘴上却说道：不能吧，我昨天看的时候还好好的呢。哦，原来是没插电。爸爸在电视附近转了一圈，把插头插进了插座，再摁动遥控器，电视亮了。爸爸把电视调到电影频道，一边乐呵呵地盯着屏幕，一边卷旱烟。奇怪，我完全不记得我什么时候拔掉了电源插头，可如果电源插头一直是断开的，那我是怎么看的电视？一部智取威虎山演完，爸爸从炕上爬下来，活动着筋骨，问我：老儿子，你妈咋还没回来？老儿子是我们这儿的方言，意思是小儿子。我这个小儿子闻言愣了一下，心说我哪知道，爸，要不我去三姨家看看你，放你出门，老子还得到处找你。麻溜穿上衣服，咱俩一起去你三姨家瞅瞅。三姨比较有商业头脑，在前院开了个小卖铺，后院的厢房改成了棋牌室。1999年的时候，全自动麻将机还是个稀罕物，三姨一口气就买了8台。镇子上的棋牌室有10几个，唯有三姨家的棋牌室开得风生水起。我和爸爸还没进三姨家院子，大老远就听见了打麻将的声音。1万，清一色门前亲一条龙，单胡1万，我听得出来，胡牌的是妈妈，她那招牌式的笑声，全镇独一无二。我快跑几步，穿过前院来到厢房，掀开门帘，明明厢房里只开了一台麻将机，可麻将的撞击声一下子放大了10几倍，震得耳膜嗡嗡作响。妈妈、三姨和另外2个牌搭子坐在麻将机旁，一边聊天一边抓牌，乍一看没什么，可当我把目光投向麻将机时，不禁倒吸了一口凉气。他们4人的指尖已经血肉模糊，嫣红的血抹在每一块麻将上，在麻将机的台布上蹭出一朵朵红花，可他们恍若未闻，全神贯注地打着麻将。东风碰，我慌忙窜过去，一把抓住妈妈的手，妈，你别玩了。妈妈瞥了我一眼，抬手就把我推到一边，快回家写作业去，你妈牌风正硬呢，一会儿学费都给你赢出来了。妈妈头也不回，搓了搓手里的牌，一捅。这时爸爸也进来了，看到这一幕也慌了神，孔武有力的爸爸竟然也拦不住妈妈抓牌的手，这是中邪了。老儿子，快去请吴瞎子来。中邪，说起来，刚才在家的时候，爸爸还说冯屠户是中邪来着。冯屠户洗衣机、麻将机。骤然，我想通了问题的关键，麻将机的电源插头就在我旁边，我刚要伸手去拔，一阵强烈的危机感涌上心头，本能驱使我后退一步。紧接着，急促的呼啸声从耳畔传来，一块麻将从我眼前飞过，狠狠地砸在了墙上，甚至给红砖砌成的墙砸出了坑。发财！牌桌上的三姨盯着我，轻描淡写的说道。我吓得浑身都打摆子，直觉告诉我，我要是碰了那个电源，下一块麻将就会砸碎我的头。可是妈
妈妈！爸爸双手抱住妈妈的腰，试图将她从椅子上拉下来，可妈妈纹丝不动，还笑着打出了一张血红的白板。老儿子，快去！爸爸从咬紧的牙关中挤出来几个字，我点点头，从厢房里跑了出去。可我并不是去找吴瞎子的，我记得三姨家的电闸在前院的小卖铺里，我很顺利地拉下电闸，下一个瞬间我就听见了扑通的声音，以及三姨他们的痛哭声。爸爸扶着妈妈，我扶着三姨，一起来到镇上的卫生所，听妈妈和三姨说，他们完全没意识到已经打了一天一宿的牌，手指磨破的地方也感受不到任何痛楚，直到麻将机断电的一刹那，饥饿感、疲惫感、虚弱感和痛感才同时袭来，包扎好伤口。爸爸先将我和妈妈送回了家，随后马不停蹄地跑去了吴瞎子那里。儿子，别担心，吴瞎子能驱血，妈妈肯定没事。惊魂未定的妈妈见我脸色不佳，强撑着安慰我道。过了1个多小时，吴瞎子跟着爸爸来了，一进屋，吴瞎子就皱起鼻子，东闻闻，西嗅嗅，活像雷子家那条大黄狗。这是邪祟作孽。吴瞎子掐指一算，口中振振有词，先害了冯屠户，又缠上老田一家，这孽障实属可恨。瞎子哥，求你帮帮忙，有没有什么破解之法？一听说我妈遇到的邪祟和冯屠户有关系，我爸急得都快跪下了。毕竟在他眼里，冯屠户就是个活不死生生的例子。吴瞎子在屋子里来回踱步，刷了一番手腕，捏了个剑指，口中大喝道：太上有令，命无奉行，6丁要灵，6甲空明，上参7星，邪祟现行，无奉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屋子里什么都没发生，吴瞎子皱着鼻子闻了闻，点点头道：好了，邪祟暂时离开了，你们多念几遍南无阿弥陀佛，自然平安无事。我今天还有事儿，明天再过来超度这邪祟。吴瞎子的一系列操作令我啧舌，太上老君和阿弥陀佛好像不是一个系统的吧？收了88块的红包，吴瞎子笑呵呵走了。爸爸妈妈都长出一口气，表情也轻松了许多。吱吱吱沙沙，什么声音？我警惕地竖起耳朵，这啥动静？爸爸也警惕地竖起耳朵。没过一会儿就找到了罪魁祸首，在窗台上躺着的收音机。爸爸把2节干电池从收音机里抠出来，奇怪的杂音顿时消失了，估计是接触不好，回头再买一台吧。这年头家用电器的质量可真够次的。吃过午饭，我和爸妈打了招呼，说去雷子家玩，去吧，小兔崽子。爸爸大手一挥，可别给老子惹事啊！看来吴瞎子的驱邪有了效果，至少在爸爸这儿有效果。雷子正趴在炕上写作业，见我来了，高兴地把笔一扔，打着滚下了炕。哥，你说冯屠户这事儿恐怕不止冯屠户了。我坐在炕梢，和雷子讲起这起麻将机事件。雷子听得直入迷，说我长大后肯定能当个作家。滚犊子！说正事呢。我骂道：咋整啊？那东西好像缠上我妈和我三姨了。没事，哥，咱们分析一下。雷子扯过来一张草稿纸，假设有个什么东西，可能是鬼，也可能是妖怪，我们设它为 X。寒假前，我们正好学了1元1次方程，这算是学以致用了。然后呢，我眼巴巴地看着雷子，期望他能说出什么高论。然后雷子就把草稿纸叠成了纸飞机。雷子说：不行，信息太少，没法分析。我气得想给他俩电炮。哥，消消气，看会电视。雷子讪笑着打开电视，说他爸爸去所里了，今天肯定回不来。我这才想起来，雷子的爸爸是镇派出所的警察。电视里演的是《还珠格格》，我嘀咕道：怎么成天到晚放这个电视剧？雷子奇怪地看着我，说道：没有啊，《还珠格格》是中午开始，晚上演的是《三国演义》。我也奇怪地看着他，说道：那我昨天晚上看的是啥？经过了10多分钟的争论，我败下阵来。昨天晚上非但没演《还珠格格》，而且我看到的剧情也对不上。紫薇扮宫女见到乾隆是第11集，但两人真正相认则是24集了。紫薇和皇上抱着哭成一团，剧里根本就没这一段啊！我想到电视屏幕上闪过的红字以及没插上的电源插头，心里便信了3分。又是一番讨论，我们把这3起事件命名为电视机抽风事件、洗衣机杀人事件和麻将机砸墙事件。砸墙这个名字是我起的，那块差点把我砸死的麻将实在是太震撼了。共同点，这3起事件都和家用电器有关。雷子在草稿纸上刷刷地写着不同点，每台家用电器的立场不同，有的家用电器想救人，有的想杀人。我抿着嘴点点头，学着我爸的样子摸了摸下巴。这能得出什么结论？第一条结论是，有一部分家用电器是有自主意识的。我看了看雷子家里的电视和冰柜，紧张地咽了口唾沫。雷子，你说接下来还会死人吗？很可能会。雷子把笔放到嘴边，假装吐了个烟圈。雷子一语成谶，冯屠户遇难的第2天，吴瞎子也出事了。吴瞎子的死比冯屠户更诡异。据吴瞎子的邻居说，夜里隐约听见吴瞎子家来了外人，2个人聊得很开心。吴瞎子是独居，平常找他办事都是白天来，再不就是请他出去。客人上了门却迟迟不走，这还是头一次。第2天一早，邻居出门晨练，听见吴瞎子家还有人在说话，他就很纳闷，什么客人啊，能唠整整一宿？难不成是吴瞎子的救命恩人？邻居绕到吴瞎子家门口，往里一瞥，只见吴瞎子四仰八叉地躺在地上，早已死去多时了。一台老式收音机立在旁边，还在持续播报今日的新闻。下午，雷子去派出所找他爸爸，听见那些大眼帽说吴瞎子的死因是舌头痉挛导致的机械性窒息，说直白点就是被自己的舌头给憋死了。如果吴瞎子还没疯到自己给自己讲单口相声的话，最大的可能性是他和家里的收音机聊了一宿，一直聊到舌头痉挛致死。我和雷子把这起事件命名为收音机唠嗑事件。吴瞎子出事之后，爸爸彻底慌了。我很理解爸爸，他把全部希望都放在吴瞎子身上，没想到妈的，早知道这吴瞎子不靠谱，白瞎老子88块钱。镇上也流言四起，有传呼黄大仙的，有说阴鬼还魂的，有猜坟地僵尸的。除了我和雷子之外，
没人相信是家用电器作祟，爸爸妈妈也不信，但见我言之凿凿，眼下又没有救命稻草，于是听了我的建议，把家里所有的家用电器都打包送到雷子家去，再让雷子住我家。历史书上说，早期人类的交易模式是以物换物，雷子，以后你就是我家买来的奴隶了。我打趣道。吃过晚饭，我们4个打会扑克，早早就睡下了。我们家的火炕很大，再多2个人也睡得下。连续2天经历诡异事件，我的神经一直处于紧绷阶段，这一放松下来，我很快就入睡了。不知道过了多久，有什么声音把我从睡梦中唤醒，当当当，谁在敲门？我仔细听了会儿，发现这敲门声极有规律，每3下为一组，每下间隔1秒钟，每组间隔5秒钟。我不敢过去开门，连忙伸手摇晃睡在我左侧的爸爸，乃至我一碰他，他嗷地叫了一声，双目紧闭，嘴里念叨南无阿弥陀佛的速度更快了。爸爸的左侧睡着妈妈，女声部的念佛声隐约从那边传来。我再看向右侧，雷子把头埋在被子里，假装自己还在睡，睡得酣畅淋漓。行，合着我是最后一个醒过来的。我转念一想，既然门外那位爱敲门的某个东西会选择敲门，而不是破门而入，这就说明除非有人给他开门，否则他就进不来。进不来，那就随他敲吧。我翻了个身，在规律的敲门声中渐渐睡熟。一觉醒来，天已大亮，我从炕上爬起来，打了个悠长的哈欠。老儿子，快起来！爸爸的声音在屋子里炸开。我一咕噜跳下炕，抓起一件衣服披在身上，跌跌撞撞的往外跑。咋了爸？你瞅瞅，这咋回事啊？爸爸妈妈和雷子都趴在窗前往院子里看。我走过去，加入趴窗户的大军。这几天整日下雪，院子里的积雪堆了一层又一层，而此时院内的积雪几乎清理干净了。一个硕大的雪人立在院子里，象征头部的大雪球上被刻上些许线条，勾勒出狰狞的笑意。10几件小型家用电器散落在雪人旁边，有吸尘器、剃须刀、电风扇、电钻，像雕刻师的刻刀，像油画家的画笔。不知怎地，雪人的笑容让我有点似曾相识的感觉。草草吃了些早饭，我们一家3口加上雷子，直奔镇政府。镇长和爸爸是老相识了，没费什么周折，我们就进了镇长办公室。啥事啊，老弟？这咋携家带口的呢？有个事想跟您汇报一下，关于冯屠户和吴瞎子。听说我们的消息涉及2条人命，镇长也不敢草率，认真听我们的揣测。算上昨晚的小家电造人事件，这已经是5起事件了，而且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肯定有更多事件出现。镇长一开始觉得我们在说胡话，可看我们言之凿凿，不由得半信半疑。这样，你们等我打个电话。镇长当着我们的面拨通了市里的电话，才说了几句，那边就传来了痛斥声，离电话2米远的我都听得一清二楚。镇长气呼呼地挂断电话，没好气地对我们说：“听见了吗？市里建议你们找个医院挂精神科，好好看看脑子，别什么事都往怪力乱神上扯，要相信科学。”说到相信科学的时候，镇长咬着牙，狠狠地拍着桌子。镇长刚训斥了我们几句，桌子上的打印机突然自动打印了起来，1张、2张、3张，足足打印了16张，打印机这才停下来。镇长皱着眉头拿起打印出来的纸张，我看见上面印的是一些奇奇怪怪的线条，这啥玩意？镇长喃喃自语，然后扯脖子喊道：“驹子，打印机坏了，拿去修一下。”一个年轻人敲门进来，抱着打印机离开了，想必他就是驹子吧。镇长指了指门口，意思是让我们跟着驹子出去。麻溜滚蛋，不好意思，那些只能借我看一下吗？我忽然有了大胆的猜测。镇长将那一沓打印纸递给我，我仔细看了看，蹲在地上拼了起来。第1张和第2张纸能拼成一个木字，第3张和第4张纸能拼成一个木字，木加木等于象。很快，16张 A4 纸拼成了4个大字：相信科学。镇长疯了一样，一把抄起电话话筒，连续拨出去10几个号码，可是结果都是一样的，不同的声音用不同的号码告诉他关于家用电器的揣测全都是无稽之谈，一遍遍嘱咐他相信科学。甚至他拨打市消防队的电话时拨错了2个数字，对方依然声称自己是消防队的接线员，劝他相信科学。过了一会儿，我们几个人都意识到问题的关键所在，电话也是家用电器，这台红色的固定电话在模仿人类的声音回答镇长的问题，和吴瞎子的收音机一样。镇长彻底相信了我们，再这样下去怕是要出大事。我、爸爸妈妈、雷子、镇长5个人躲在办公室里冥思苦想，试图总结出这些事件的规则。办公室里所有的家用电器都被扔了出去，我们用最原始的纸笔进行记录和总结。规则1：家用电器运转时，请注意电源是否正确连接，如发现家用电器未通电时依然运转，请远离。下面用小字介绍了电视机抽风事件和洗衣机杀人事件。规则2：使用家用电器时，请注意使用时长，如发现有人违反常理的使用家用电器，请在家用电器看不见的地方断开电源。下面用小字介绍了麻将机砸墙事件。规则3：会使用声音文字传递信息的不只有人类，请尽可能面对面交谈，并谨慎判断信息来源。下面用小字介绍了收音机唠嗑事件，以及刚才发生的打印机嘲讽事件和电话机忽悠事件。规则4：如果家里没有家用电器，家用电器有可能主动找上门。这一条后面用红笔标注了存疑，用小字介绍了小家电造人事件。规则5：大部分家用电器是中立无意识的，一小部分家用电器有独立意识且具备攻击性，这些有意识的家用电器中极少数是向着人类的。这一条后面也用红笔标注了存疑，还有需要补充的吗？镇长问我们，
见我们暂时没有其他想法，便叫来镇政府所有的工作人员，将这些规则誊写出许多份，张贴在全镇的大街小巷，提醒全体镇民注意。我和雷子的字太丑，连保安大爷都比我们强。于是大人们在办公室里奋笔疾书，我和雷子被打发去看大门。小伙子们，你们的任务很艰巨啊，好好站岗，警惕家用电器入侵，守卫我们的家园。家用电器没来找镇长的人倒是一波接一波。我上前询问，得知镇里已经全乱套了，足足几十家的家用电器出现了异常情况，甚至又闹出一条人命。卖水产的老李被关进冰柜，冻了个半死；福利院的王老太被电热毯烫伤；最惨的是供电所的周所长，竟然被避火电灯开关给电死了。哥，我有个问题。雷子对我说，这些家用电器事件究竟是各自为战，还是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应该是后者吧。我想了想，答道，镇长办公室的打印机和电话明显产生了配合。是啊，雷子激动地说，那么问题就来了，全镇3万多人，少说有几千台洗衣机，为什么只有冯屠户那台洗衣机在杀人？家家户户都有电灯和避火，为什么被电死的只有周所长？我沉吟不语，听雷子的意思，家用电器事件不是随机产生，而是有原因的。雷子越说越来劲儿，甚至还让语文和数学来了个梦幻联动。老师说过，记叙文的3要素是起因、经过和结果，发生家用电器事件就是结果。套用到1元一次方程的最简方程 x 等于 b， 其中 x 是起因， a 是经过，等号右边的 b 就是结果。虽然把语文知识点带入到数学公式听起来很扯，但雷子说的不无道理。你是说，假设所有的事件都有一个共同的核心，那么无论 a 和 b 怎么变， x 都是唯一解。没错。雷子摸着下巴上还未变成胡子的绒毛对我说，要想找到事件的核心，就得先找出这些家用电器的共同点。第一点，家用电器都需要电。我随口说道，这好像是句废话。电工电所周所长，这好像不是句废话。哥，我们真要夜探供电所呀？供电所院墙外，雷子拉着我的袖子，可怜兮兮地说，怕什么？这地方又没有家用电器。我跳起来抓住围墙上沿，很轻松就翻了过去。雷子咬咬牙也跟了过来。冯屠户脾气暴躁，经常惹是生非，讨厌他的人可不少。吴瞎子靠算命诈骗为生，得罪了人也情有可原，但这个周所长毕竟是个科级干部，一个左右逢源的老好人，会因为什么原因被害呢？我和雷子蹑手蹑脚地往里走，我观察到供电所大门的上面有一点红光。哥，那个红点好像是个监控摄像头。雷子压低声音对我说，你有什么办法吗？我问雷子，雷子摇摇头，摊摊手，表示无能为力。下一秒，监控摄像头的红光暗淡了下去，我有种奇怪的错觉，那个摄像头好像在冲我眨眼睛。我壮着胆子走在前面，雷子哆哆嗦嗦地跟在后面，寸步不离。供电所的大门禁闭，只有刷卡才能进入。我正准备绕一圈，看看有没有忘记关闭的窗户，耳畔突然响起咔嗒一声。我循声望去，只见供电所的门已经开了。哥，我怎么感觉有人在给我们指路啊？雷子说的对，我也有这种感觉，直觉告诉我这个人没有恶意。我犹豫再三，还是选择相信直觉，进了供电所。我和雷子学着电影中的样子，整个人贴在走廊墙壁上，尽可能放轻脚步。接下来我们去哪儿？雷子悄悄问道。我也不知道，大概是档案室或资料室之类的。我只想着应该来供电所找线索，却没想过供电所里的线索可能藏在什么地方。哥，我好像知道我们该往哪走了。我停下脚步，回头看向雷子，雷子伸出手指着某个方向让我看，那儿是一个安全出口的标识，亮着绿色的灯。诡异的是，标识上的箭头不停地闪烁，仿佛在为我们指明方向。我们跟着箭头的指向前行，遇到没有安全出口标识，或是箭头方向相反的，就会有一盏灯在前方闪烁，继续为我们指路。目的地很快到了，供电所的地下一层有一个标注档案室的房间。我和雷子走到这附近，房间门自动打开，屋里的白炽灯也自动亮了起来。档案室里摆放着几个木架，每个架子上都摆放着落满了灰尘的档案盒，这是供电所的职工档案。雷子抽出一个档案盒，打开看了看，我们俩一连打开7、8个档案盒，除了职工信息就是工作日志，最多有个立功表彰卡，也没发现有什么异常，所以我应该看哪个档案盒。我站起身大声说道，我哪知道。哥，你小点声啊。雷子坐在地上翻看档案，闻言道，我没跟你说话。我踢了雷子一脚，继续大声说，我不知道你是人是鬼，但既然你把我引到这儿来，肯定是想给我看什么东西，对吧？空气里一片沉寂，没有应答。我想了想，又补了一句，如果你的答案是肯定的，就让天花板上的灯闪一下。话音未落，头顶的白炽灯眨了眨眼睛，我对空气说话，头顶的白炽灯用闪烁来回答。这样诡异的对话进行了4次，我按照灯的意思拿到了一个崭新的档案盒，姓名卢家明，性别男，年龄20，职工编号4396，卢家明。这个名字颇为眼熟。我打开档案盒，却发现只有薄薄1页纸，入职时间1997年4月，离职时间1999年12月，离职原因失踪，自动离职。雷子凑过来盯着这份档案若有所思，忽然他一拍大腿，吓我一跳，哎呀妈呀，卢家明不就是明哥吗？我这才想起来，明哥的全名好像确实是卢家明。明哥有智力障碍，智力水平相当于3、4岁的孩子，打小就被父母赶出了家门。雷子的爸爸是警察，在巡逻时遇见了流浪的明哥，安排他住进了镇上的福利院。明哥虽然迟钝，智力水平也低一些，但他特别热心肠，我和雷子都喜欢他。6年前我和雷子才8岁，在街上滚铁环玩，雷
雷子不小心把爸爸给我做的铁环滚进了井里，我心疼的嚎啕大哭，顺便把雷子打得嚎啕大哭。这时14岁的明哥恰好路过，二话不说就钻进了井里，把铁环取了出来。从那天起，我们就成为了朋友。后来我和雷子读了初中，除了寒暑假之外常年住校，就很少见到明哥了。听爸爸说，有些单位有残疾人安置就业的任务，别看明哥有点傻，他以后混得比谁都好。可是现在的迹象表明，明哥就是家用电器的起因 ，X 等于 B 中的 X。难道明哥出事了？我喃喃道，没事，明哥吉人天相，而且档案里写了是失踪，不是死了。雷子故作轻松道。雷子话音刚落，头顶的白炽灯拼了命的闪烁，极力否认雷子的说法。离开供电所后，我们马不停蹄地跑到雷子家里，我们两家的家用电器都存放在那里。我打开电视，果然屏幕上出现了明哥的脸，他的笑容还是那么呆滞，我却能从中读懂那一丝暖意。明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雷子率先开了口，死了，嘿嘿，死了。是你让我小心家用电器吗？为什么？我急迫地问道。是弟弟，你们好人佳明杀坏人，嘿嘿，杀坏人。天一亮，我和雷子就去了派出所，找到了雷子的爸爸。在雷子爸爸以及市里来的大眼帽们的调查下，真相终于水落石出。供电所的周所长常年克扣明哥的工资，中饱私囊。明哥讨要工资时，和周所长发生了不小的冲突。明哥不知道从哪听来的，扬言要向上级电力部门举报。周所长闻言，生怕丢了官职，于是设计电死明哥。明哥死后，周所长给了冯屠户一笔钱，让他帮忙毁尸灭迹。那段时间，所有买过冯屠户家猪肉的人都吐了个昏天黑地。在明哥的复仇计划中，没有一个人是无辜的。吴瞎子收了周所长的钱，给明哥做法超度，却不肯把这起案件告诉警方。明哥沿街乞讨时，三姨砸过他的碗，那两个牌搭子一起嘲笑过他。卖水产的老李曾哄骗明哥吃一条臭鱼，食物中毒，差点要了他的命。福利院的王老太曾经打过明哥无数次。明哥说，我妈妈也不是无辜的，她多次阻拦我和明哥一起玩。每个人作恶的程度不同，明哥的复仇的程度也不同。至于那个雪人弟弟，你说过，哪怕长大了也要一起堆雪人。再后来，整个镇子重归平静，家用电器们再没出现过异常。日子一年年过去，那些血腥的画面渐渐变成了人们茶余饭后的消遣话题。某一天，雷子忽然打电话给我，哥，我发现了个问题。什么问题？按照我们的推算，明哥被电死之后，他的灵魂与电网同在，所以他才能控制使用交流电的家用电器，对吧？对，断电之后，明哥也可以控制一段时间电器，但他只能控制使用交流电的电器。我已经意识到雷子在说什么了，可问题是，吴瞎子是被收音机杀死的，收音机是用干电池的呀。我随口应付了几声，便挂断了电话。笨蛋，这么多年过去了，你才注意到吗？不只是吴瞎子，第一起洗衣机杀人事件中，冯屠户被分尸后装进了甩干桶里，可是洗衣机里没有刀片，也不可能把一个人塞进甩干桶里。收音机唠嗑事件中，明哥控制的其实不是收音机，而是广播电台的设备，可是以明哥的智力水平是做不到这一点的。包括固定电话忽悠事件也是如此，他和我交流时每句话都是磕磕绊绊的，为什么和镇长交流时就流利起来了呢？其实我早就猜到了明哥背后的那个人是谁，有些真相不该披露。番外，我叫李云，一个普普通通的中年女人，我的丈夫姓冯，没人在乎他叫什么，那些人喊一句冯屠户，他就应一声，久而久之，连他自己都要想上一会儿才能想起来他的名字。他以杀猪买肉为生，肥大的手掌常年都是油腻腻的，每件衣服都散发着令人作呕的血腥味。我痛恨酒精，这个肥头大耳的男人平日里还算沉默寡言，可一旦摄入了酒精，就仿佛变了个人。我经常想，若是没有酒精，他就不会打我了，可若是没有酒精，我根本就不会嫁给他。我没有孩子，哦不，曾经有过一个，后来被他打没了。有一天，镇上来了个流浪的孩子，他叫卢家明，外人都说小明是傻子，可他的眼神真的很清澈。我瞒着丈夫，偷偷给他食物和衣物，直到他进了福利院，也常常去探望他。我把小明当成自己的孩子，遥望着他一天天长大。直到那天，我在家里的肉案上看见了小明。丈夫从没想过，逆来顺受的我竟然有和他吵架的勇气，可我的勇气也仅限于吵架了。当我脸颊上的青紫彻底消退之时，镇子上再也没有卢家明这个人了，一块都没有。又过了几天，我在电视里见到了小明，不是电视节目，就只是电视。我没什么文化，不明白为什么会这样，但这不重要，我要帮小明报仇，哪怕是用我的命。10几年了，我每天都看着丈夫手起刀落，菜刀和肉案反复撞击，发出刺耳的声响。这还是我第一次站在丈夫的位置，体验他的工作。原来这就是复仇的快感。我洗净身上的血污，换上干净的衣服，离开了家门。小明能控制洗衣机，甩干桶里涌出的液体会淹没所有的痕迹。在我的帮助之下，小明向每一个伤害过他的人报了仇。后来小明走了，他和他的朋友坦白了一切，除了关于我的那部分，镇子恢复了往日的秩序。只是我这所谓的家里只剩下我一人了。我卖掉了肉铺和房子，搬到城里生活。过去的30几年，我都是为别人而活，这还是我第一次体验到自由的感觉，真好啊。